什么情况？外面跳起广场舞了，昨天前天都没有，就今天跳了好一会儿喽。哎呀，估计他们最少要跳到9点，出去看看吧。好嗨呀！哎，东海晚上这灯还是挺漂亮的。咦？难道还有小摊儿？明天早上这边就有大旗，然后有大旗了之后呢，就有那种卖一种什么糕，那个糕叫什么不知道，反正挺好吃的。哎呀，不是卖东西的，就是他们跳广场舞，然后骑的那个送小孩的那个3轮车。看，整个水晶城晚上这个灯还是挺漂亮的啊，它跟对面那个希尔顿正好呼应。旁边水晶博物馆倒不怎么有灯光，我的车就停在那个地方，然后保安亭就在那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呢，它有监控。哇，今天晚上月亮好亮啊，好亮好亮啊，能看到啊。哼，跳广场舞。市场5点半就下班了，6点整个市场就全部都锁了，除了那个电商区4楼，他们是可以工作到12点，然后从那个6点之后吧，他这个4楼啊，只有一个电梯能下来。别问我为什么知道，曾经我想在这儿创业，做一个东海水晶的一个电商天猫店，所以去问过他这个上面的那个房租，包括他就是整个的配套的产业情况都了解过。今天晚上好像没有放炮。这东海呀，我在这儿小半年时间，天天放炮。他们这儿就不管是什么事儿，好像都值得庆祝一下，所以几乎是你每天都能听到那个放炮，不管是礼花还是鞭炮，反正有人放。今晚的月亮好圆呀，不对，今晚的月亮好亮啊，但是没有星星啊，有一个。哎呀，我都饿得饥肠辘辘了，我叫的外卖怎么还不来呀？哎，刚才刷视频刷的忘了早的点餐了，7点点的餐，8点还没给我送到，现在几点了？哎呦喂，送到了。喂，你好。啊，我在旁边，好，马上过来。你找到那个车了是吧？啊，好。对。啊，对，马上到。拜拜。咦，外卖小哥找到我的车了。点外卖都需要
写地址，哪哪哪停车场，然后白色房车什么苏毅啊，然后就结束了，不用写那个全部车牌号，只需要告诉他这个车的主要特征，挺好找的，因为这车个头高。哎呦我去，这跳舞的人还挺不少的嘞。好了，我要回车上吃饭啦。哇，现在雨下大了。现在是3月20号早上4点。外面又是打雷又是下雨的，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外面打雷了。现在就是这个躺在床上，这个外面下雨、刮风、打雷听到的声音。打雷没办法，声音特别响，怎么着都会被吵醒。雨点声还行，那个下雨的话，它那个雨打在那个外面的车的那个车顶上，这个声音还能接受，就单纯是这个雨打到车顶的那个声音的话，实际上是不影响睡觉的，但是那个打雷就会有影响，所以这就是房车这个跟家里的一些差别吧。今天它是下的特别大，看看墨迹天气，看看这个雨什么时候能停。定位失败。WiFi 没连上吗？哎，算了，用手机吧。刚才有一声巨雷把我给吵醒了。大雨，1小时之后会变小。然后是中雨。哇，这个雨下这么大，会不会大机受影响啊？6点以后就会小很多。这天气预报，出现 bug 了，一看它的那个1小时之后雨量会减小的话，它就会闪退，这就是一个 bug。这做 APP 的话，这需要技术人员做修复。等于是白天不会有雨，待会儿到6点之后就没雨了。然后今天白天没什么雨，
到晚上10点又有了，还行啊，应该不会影响今天那个大集。千万别影响啊！我这是等了3天，就等这个大集。要有影响的话，又白等了。那可能就要改变计划了。再确认一下。下雨天有一好处就是，刮风下雨天买东西比平时要便宜，因为刮风下雨天这个还价比较好还价。做生意嘛，总归下雨刮风的，买家也不容易，卖家也不容易，所以呢，这个就是刮风下雨天买东西唯一的好处。这古玩淘地摊逛地摊跟这个一样。马未都也说过，越是天气不好，越是要出去，越是能去，就是捡着漏。所以呢，我干什么呢？这么吵，我可以看个电影，然后，上次没看完，这是什么？神探蒲松龄。算了，不想看了。这个电影能让我睡着，那肯定是不好看。看个别的吧。